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小孩子太小太不懂事。没事没事没事，真的没事吗？没事的，没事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我给你唱，我给你唱。我陪你真的走吧。关了，让上色了。佳颖，李哥让你用这个线看看。佳颖，快演了，电影快开始了。你让我这样去电影院？你起码还演员看得到你啊。李哥，电影上场。听到吧，李哥？上辈子你好亮啊。真的，他刚才说的很亮。好色。我去上厕所了。好，请教人，你给我出来一下。怎么回事啊？他脸怎么会发光的？你看一下那个卸妆膏。嗯，我荧光剂，你可真敢！他这么笨，不会发现的啦。好假！别跑！